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硅谷全职地产经纪人 Claire Chen， 今晚做梦的素材又有了，来看看这栋梦幻豪宅，位于全美最贵城市 Atherton， 豪宅遍地 ，CEO 云集，感觉一走进去就可以闻到成功的味道。这栋豪宅于2020年新建，由知名建筑师 Richard Manion 和建商 Mark Johnson 合作建造，也是花费了不少的心思打造了这样一栋奢华的居所。目前挂牌价达到2580万美金，这个价位直接秒了多少普通人一辈子的积蓄。房子包括地下室一共三层，室内总面积高达 1.3 万尺，有6个卧室和8个卫生间，卫生间数目多是豪宅标配，诚不欺我，占地也达到了惊人的6万尺，周围被高高的树木和园林围绕，简直就是一个私人天堂，光是在院子里晃悠都能享受到一种与世隔绝的奢华感。室外游泳也配置了电视、壁炉、户外厨房，想象一下，在泳池玩水的同时还能看着户外大电影，简直是梦幻生活，硅谷大佬们的快乐我们想象不到，隔着屏幕都能感受到豪华装修的细节，大气奢华。其他设施还包括健身房、台球室、酒窖以及可以容纳10张沙发电影椅的影音室，在家就能享受到电影院级别的视听效果，果然毫无人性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假如你有2亿，你会入手这栋豪宅吗？想象一下住在这栋豪宅里，还是可以积累一下做梦素材的。不过说实话，咱们就看看也不失为一种乐趣，大家观赏观赏就好，不知最后是哪位买家可以拿下，也是顶级人类的奢华人生了。那么以上就是今天的分享，关注 Claire 带你了解更多美国地产知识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